在双方狭路相逢，遇到了，团战，这是团战吗？对，没错。对，你帮我讲两句，现在是怎么样？分析一下。现在我们左边正在压右边的塔，有人在塔下死掉了。有人要啊？他们在攻那边。对。他只要把对方的那个塔攻掉，他就赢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他们最里面有一个珠宝。我怎么没有看到那个塔在哪？塔是后面，中间那个你搞不清楚状况。第一次看到这样，我觉得好刺激。对，一直中招，下面那队一直中招，左边的角色都是守他们自己的角色。所以他场场就可以打他。都贴在飞马。